好 ，OK， 那刚有些同学说现在18岁、19岁，18岁好像不太可能吧？18岁一年级的还有可能，19、20吧，哦，啊，21，啊，21也有啦，搞不好也有23、24的啦，都会有些人当完兵才来念，对，很正常啊。那我也是当兵前就念大学的啦，而且还念完硕士才去当兵啊。那最近好像当兵又有点奇奇怪怪的状况出现，因为这一届本来就是要当兵的，对，啊，好像这几天说又要延后，有一些本来可以服替代役的，好像也要当兵，最近这几天好像说在讨论这个问题，好，那不管怎么样，各位这一届好像都要当兵，所以就没差了。那我们来看一下，我这应该几年啦，25年有了，应该有25年，到底做了哪些事呢？那各位现在都很年轻哦，所以其实照理讲应该都要有理想才对的。那我们这种年纪越大呢，那个理想就越来越少了，不过还是有的啦。好，那所以那些年呢，我在交大，我的大学是念交大资讯科学系的，那所以在交大学了几年程式，那个年代其实跟现在很不一样。我刚进大学的时候没有视窗这种东西，那所以大概一直到我研究所的时候才碰到视窗这个东西。那大学的时候其实是很单纯的环境。那念了几年之后呢，就会觉得，学了程式之后想要做一点不一样的东西。那要做什么不一样的东西呢？我觉得，应该可以做一个很棒的，但是是什么东西呢，也搞不清楚嘛。那所以呢，我就想啊，觉得应该要做一点别人做不到的东西，这样才比较厉害。那有什么东西是别人做不到的呢？所以我在研究所的时候，我改到台大去，台大资工，然后就做了人工智慧领域的东西。那选的，各位知道研究所跟大学有什么不一样吗？这点可能各位必须要现在就要了解。我知道有一些同学可能好像想念研究所。那研究所跟大学有什么不一样？各位清楚吗？这点很重要。啊，各位如果抱着念大学的心态去上了研究所，你就会发现什么完全不一样。尤其是像我们这边根本就没有研究所。啊，那如果你又用这种感觉就去念了研究所，其实是很危险的事情。那研究所跟大学第一个不一样的地方是，大学是上课制，研究所是师徒制。各位了解我的意思吗？什么叫师徒制？就是师父徒弟嘛。对啊。那研究所师徒制不是也要上课吗？对啦，是要上课的。但上的课呢，基本上你整个研究所大概只要修满20几个学分就可以了。20几个学分，各位大一一个学期就给人家修了8个学分，还是23个学分，我搞不清楚啊。25，对，所以也就是说你一学期就可以把它修完了，剩下的时间干嘛？你有2年，剩下的时间就是写论文。那写论文怎么写？跟谁写？就是跟着老师做，做了一些成果写论文。所以研究所是师徒制，就像各位如果去念医学院，医学院到了6年级开始实习的时候，其实都是师徒制，没有什么课程的那种制度，就是师徒制。那所以呢，我那时候就去想说啊，人工智慧是很值得挑战的领域，因为里面都做一些做不出来的东西嘛。所以就找了台大的高盛炎老师，他那时候在做遗传演算法，我就跟着做。好，
那就做一转眼算法。所以其实我对这个领域，人工智慧的领域，其实大学的时候就有做过哈，那也有写过类似进化论的程式，但是其实不是很熟。那到了研究所，一转眼算法是很熟啦。其实这个方法比类神经网络简单很多。好，那研究所的第一年呢，我又不务正业啊，去打工。那打什么工呢？那时候因为我在台大念研究所嘛，台大就在公馆，公馆过去就新店。那那时候新店还不像现在这样，那时候新店，就是有点偏僻的感觉。那现在新店都是怎么样？有没有人有印象现在新店长怎么样？现在新店几乎都是那个科技公司的总部，对不对？啊，里面都是类似很大的园区、很大的大楼。新店现在的房价一平到90万，那真的是不可思议。在那时候，好，那。就是公馆再过去一点，靠近新店的地方，其实根本就是还在公馆，就是非常靠近公馆，对。然后有一家叫江川科技的，那江川科技，他做什么呢？那他们做 PDA 的。那因为有一个同学他的职务，他不做，然后呢，就问我要不要接。然后我就想说，好吧，我就去接。那是什么时候的事呢？大概是民国81年，1992年。那各位会不会觉得有点早啊？现在几年啦？102年。所以应该是20年前，21年前。那所以还算蛮早啊。我们那时候在做 PDA。iPad 呢，要到16年之后才诞生，21年前吧。iPad 最近前几年才诞生。好，那 HTC 曾经出过一款，其实不是 HTC 出的，是 HTC 代工帮康博电脑 Compaq 出的一款成名作，是 PDA 叫 iPad。这个 iPad 也要到2000年才出现，而我们那时候是1992年。比 iPad 还要早了8年。那不过那时候其实已经苹果已经出过一款叫做 Newton， 比我们还要早。那 Newton 很惨啊，卖得非常糟。而且 Newton 卖的时候，贾博士应该已经被赶出来了啊，所以那时候贾博士不在苹果。所以呢，我在他们的大台 PDA。那大台多大呢？其实也没有真的很大啦。你现在拿着 iPad 很薄，对不对？它只是 iPad 的加厚大概5倍吧。就是你把 iPad 加厚5倍，那大概就是它的大小。那我们在那个大台 PDA 上面呢，写他们要我写五子棋程式啊，我就用 C 语言去写五子棋程式啊。所以呢，我们想讲的是，就是我们这些年的程式经历吧。所以这也不算岔开话题啊，其实它还在程式领域里面啊。所以我想讲的是这些年的程式探索。那个其实也是很好的经验，只是它是一个比较实务性的经验。那我不知道各位在场的同学有没有人曾经。打工，然后是写程式过的。没有，没有。班代，是还是好？你去哪里打工写程式啊？没有，还有。他是害羞不敢说。说一下嘛。我要说一下嘛。对啊，分享一下有什么关系啊？不好意思啦，啊，没关系，不勉强哈，有机会的话再跟我们分享一下。那像那个，各位，好多届的学长是那个方思颖，他其实已经在学校里面就一直在打工，帮人家写程式，所以他后来能力还蛮好的，就是这方面也是一个
原因之一的。那所以你有机会的话去写程式打工哦，我觉得是很好的经验。我们在这里其实很少这个机会啦，因为金门每次打工都是卖红茶，或者是去餐厅啊，或者是当服务生之类的啊。那真的能够，或去 Seven Eleven 加油站，真的能够写程式打工的机会真的很少。但是在台北其实蛮多的啊，台北新竹都很多，所以其实这也是那边环境的好处之一。不过其实金门有金门的好处的，金门的好处就是，相对的不像台北那么拥挤，然后你生活步调可以自在一点。好，那这种打工其实就是蛮实务性的，写个五子棋程式，那没有什么真的太困难哦，但是也不会真的很简单哦，你可以试试看，视窗其实很适合用来写个五子棋程式。那也可以想想怎么写。好，那我那时候在江川科技是第一份打工哦。那这个打工让我有机会了解到一件事，就是上班啊，而且是上写程式的班是怎么回事？因为你就是跟真正上班的人一起在写，所以基本上你的工读基本上就是实际上线哦，也没有什么，现在都还要。有很多实习，各位可能想到最近有很多公司都要那个实习缺哦，那有些实习有给钱，有些实习甚至没给钱哦，那就没给钱的其实就比较糟糕。那但是其实各位如果有那个环境是可以直接去做啊，直接去做其实是蛮不错的。好，那快到二年级的时候呢，我就把工作给辞了，因为研究所二年级课也修完了，那该写论文，不能太混。那五子棋程式呢，也都写得很好了，没什么需要改，我也没办法下赢他，所以我也不知道怎么改进他了。一个棋你没办法下赢他，你要去改进他，有点困难，你也没有办法找高手来跟他下，对。那所以。就这样了，然后呢，我还得专心写论文，所以还好。其实我一年级虽然打工，但是还蛮认真念，所以论文对我来讲还不是什么问题。那遗传演算法我已经很熟了，所以各位以后如果有碰到需要用这个方法，你可以来问我。那虽然我最近没有在写这个方法，因为。根本不需要写，但是，概念都很清楚啊，所以如果你需要用到它，可以来问我。那我用一个做一个题目，就是用遗传演算法尽量缩小晶片布局的面积。那这个问题数学上叫做 bin packing， 就是中文就是装箱问题。那这个问题是老师指定的，那我还蛮乖的，我就照着老师的意思做。那。在做这个问题的同时呢，我觉得只做这个好无聊，也想说再做另外一个比较有趣。那我也是用遗传演算法，然后拿来破解密码。那最近在程式人杂志，我在 CoreData 的专栏哦，有写了几篇关于加密和解密。那最近这几篇我还要写第三篇，是关于 AES 这个先进加密系统的事情。那还我觉得各位可以稍微参考一下，那如果有兴趣的话，那你不需要知道任何的明文哦，那你就可以破解一种 不算太难的加密法啊，那种加密法叫 SOR Cipher， 那所以就是用 SOR 的一个 key 去跟明文做加密，加密完就变密文，做 SO 完便秘。你知道一个东西跟某个东西做完的时候，其实你看到的东西呢，就会发现它基本上是个乱。OK， 所以你会看不懂的，那就是密码。不管这个方法多简单，其实你这样做完之后就是个密码。甚至以前的密码，有时候还更简单啊，就说用一位密码。什么叫一位密码？就比如说，假设我的一位
一位的一位数是三好、哦、那就是把 A 字母就变成 B C D 就变成 D 了、哦、B 字母就变成 D E F 就变 F、哦、就这样子去加密、哦、当然到最后会绕回来、哦、Z 呢 Z A B C 从 Z 就变成 C OK 这样子绕回来那你编完之后的码其实人家看就是一堆毫无意义的东西、但是如果他知道你是这样编的他就把它捡回来 就知道、那这个密码的领域其实还蛮有趣的尤其是它是一个在非常时期会特别有用的东西什么时候是非常时期呢战争的时候各位知道第一次世界大战跟第二次世界大战基本上密码学扮演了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那英美可以打胜仗绝大部分的原因是因为他们破解了敌军的密码而且没有告诉对方然后默默的用这些密码在安排他们的攻击所以密码在战争的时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东西你只要密码被破了你怎么打怎么输那当时有很多这样的故事那在我们资讯领域有一个非常伟大的人物这个伟大的人物也死得很惨那这个人叫做 Alan Turing 艾伦图灵那图灵是一个非常伟大的资讯领域的人物所以我们资讯领域的诺贝尔奖其实资讯领域没有诺贝尔奖他成立这个奖的是 ACN 这个组织、ACN 这个组织是资讯领域的一个论文机构那他成立了一个叫做图灵奖为什么叫图灵奖就是为了纪念那一个死得很惨的图灵、而设计而颁的奖项那图灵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人物那他在二次大战的时候呢他在英国的破解密码的单位、做了蛮多贡献的但是在他之前就有三个我忘记是匈牙利人还是什么、那三个匈牙利人也做了很大的贡献那所以在写论文的时候呢我就把这个方法呢放到论文的最后一章因为我觉得都写了没有放上去很可惜所以就放到最后一章那论文口试的时候呢我还是在报告晶片面积的优化问题、我喜欢用优化这个词啦、台湾都叫最佳化、那大陆都叫优化、英文其实是 optimization、所谓的优化或最佳化其实是说我要找一个解那个解还不错那通常不这种问题都很难不见得可以找到最好的解所以用最佳化有一点误导大陆用优化我觉得是比较不容易误导的一个词那各位如果走到人工智慧领域你就会看到很多问题其实到最后都是优化问题好那当我那时候秀出自动排的结果图的时候就是那个装箱问题最后装成一个晶片然后呢一块一块一块的状况然后你排出来它先说很密然后几乎你想到任何的调整几乎都没有办法让它再变得更好这个时候人家又发现说你排的好像不错那时候我就记得台大有个刘长远老师他做类神经的他看到那张图就说你过了排得这么好几乎是最佳化的那所以我就过了但是事实上我知道应该没有最佳化我只是优化了而已因为没有人知道那组数据的最佳解是多少因为那个数据是我们用乱数自动产生出来产生什么产生宽判高每一个区域的宽判高最后你要把它组合起来变成一大块让那一大块呢面积最小要怎么做好那所以其实既然没有人知道最佳解是多少
照理讲应该就是没有最佳化，因为这种问题都是一种称为 NP complete 的问题。所谓 NP complete， 各位如果学像计算理论这样的课，你就会学到，那是一种很相对很难的问题。那如果你有办法确定，你可以解掉某一个 NP complete 的问题，那就代表这个世界上有一大堆问题，全部都把它解了，因为那些问题互相之间都可以互相转来转去。所以你只要解掉其中任何一个，彻底的解掉，不是说解得不错，解得不错不算数，要彻底的解掉，最佳解，才能算数。当你有办法把一个问题，不管什么样的输入，都彻底的解掉，变成最佳解的时候，那所有的那一类问题，通通都会因此而解决，被快速的解决。那这时候。其实那种 NP complete 的问题，如果你今天有办法做到我刚刚所说的那件事情，那图灵奖应该会第一个颁奖给你。所以，这个一直是很多人梦想中想要做的事情，但是事实上呢，几十年过去了，几十年呢，大概从 NP complete 大概从1972年提出来，所以到现在刚好40年。40年过去了，没有任何人可以解出这个问题。不要说这个问题了，质数的快速分解这个问题都已经没有办法，都没有人有办法解出来。如果你今天有办法做出质数的快速分解的话，所谓的快速是就是说你的质数是 n， 你解决那个问题的复杂度要到 log n。才称为快速，要到 log n。那这种状况的话，你就解完质数问题了。解完质数问题有什么影响？告诉各位，现在的密码学里面有一种叫做非对称性的公钥私钥加密法，其中的一个实施方式叫 RSA，RSA 就是应用质数问题而设计。所以一旦你把质数问题快速的给破解，那 RSA 就失效。RSA 一失效，现在的密码加密体系就可能会崩溃。所以，在这个密码领域，其实会有很多奇奇怪怪的啊。但是，最近其实 RSA 有点不行，不是因为质数问题被解掉。而是因为质数在数字大的时候会变得很少，变得很少，你就不用去管那些不是质数的数。那这时候呢，相对的那些质数的数量就不会很多。那你要让质数的数量还是很多呢，你的关键的 key 就要很长。那长到什么程度呢？现在已经1024 bit 的质数，1024 bit 哦，也就是说几个 byte 除以8，大概256 byte， 128 byte， 1024 bit 的质数都可以被人家在短短几天之内破解掉，分解问题。那一旦破解掉 ，RSA 就失效了。所以 RSA 现在其实已经有一些问题存在，但是还好。RSA 有另外一个替代方案，这个替代方案叫做椭圆解法。那这个椭圆方法呢，它不是依赖质数问题，所以相对的，它的 key 用到1024的时候，目前是难以破解。但是 RSA 1024已经有危险，所以可能要到2048或4096，那就太长，会难以实施哦。那所以椭圆法现在是有越来越被使用的趋势，那这又扯远。我觉得有时候这样东讲讲西讲讲，各位的那个对这个领域的尝试就会比较丰富，而不是纯粹的。就只是我们上的这几门课听到的而已。
那有很多资讯领域的东西，我觉得需要的是靠这种方式的传承。好，所以既然我过了哦，那是不是最佳解也就不是很重要啊？那因为我毕业了，然后呢我就当兵去了。当兵的那两年呢，是1994到1996年，而我大学毕业是1992年，我是交大77级进去的，81级毕业，81毕业之后，就是81到83训练研究所，83之后就是1994，那1994到96，我去过步兵学校做排长训，那去小金门当排长，然后去大金门当资讯官，接着又回小金门当排长，这三段呢各半年，所以一年半就过去了，那一年半过去了，就退伍。我们那时候当两年，比各位多一倍，那各位现在当一年，对不对？那虽然其实在我之前当更久，当三年，那兵的役期慢慢的在变嘛。那到了，后来各位的学弟后面几届好像已经不用当啊。那所以在大金门当资讯官的时候，其实我有用到电脑，因为部队里面其实是很少用电脑，啊，资讯官的时候有机会用到电脑。还有区域网络，那时候我们几个资讯官就在弄这些，那也有写程式。那但是呢，我们对外面的世界其实毫无所知。当兵的时候，往往都是这样，那一放假回去呢，就想休息了，还会去上，还会去写程式吗？应该是不太会。那所以对外面的世界其实都一无所知哦，尤其是我在金门当兵哦。根本就没有机会碰到网络这个东西啊。那等到我当完兵回来呢，就发现一件事情啊，这个世界已经都快不认识我。那事实上应该是说我不认识他。为什么呢？因为在我当兵之前，我们没有听过什么叫做 Web 啊 ，Web 又是一个。又是一个台湾和大陆名词不一样的地方，反正这种新名词几乎台湾大陆都不太会一样。Web 在台湾叫做全球资讯，不太好记的名字，全球资讯，但是在大陆叫做万维网，万维网。那 Web 代表的不是 Internet， 各位知道 Web 和 Internet 有什么差别？Web 就是你用浏览器看到的那些东西，有超连接的那种东西，可以点下去会跑到另外一页的那种东西，那个叫做 Web。 那 Internet 是什么？ Internet 是整个底下的那个网路实体和协定组合起来的 TCPIP 的协定，挂在整个网路，包含区域网路、光纤网路上面所形成的那个网路的沟通环境叫 Internet， 所以 Web 是架在 Internet 上面的一层协定，那层协定叫 HTTP。在 HTTP 上面，你可以写一个伺服器，然后用伺服器呢来让浏览器去看这个东西叫做 Web。那在我进去当兵之前，其实我们没有听过 Web。那全名应该叫 World Wide Web， 所以你看很多网站前面都有 www， 我们通常念 www 的原因是这个样子啊。为什么网站前面要写 www？ 就是这个 World Wide Web 简称。好，那 World Wide Web 呢，就在这两年呢，席卷了全世界哦。那个时候，每个人都在装浏览器。而且常常装不起来，因为那时候刚开始微软没有支援这个东西，
浏览器也不是微软的。那浏览器是一家叫 Netscape 的公司出的。在 Netscape 之前，他们在就已经在学校开发了一个称为 Mosaic 的软体，就是因为 Mosaic 被大量的下载，所以那个 Mark Anderson 这个人，他其实当初为什么开发 Mosaic， 他是在学校，然后因为被指派一个任务，然后给他一些钱，然后呢，他就找了一堆工读生，在六个礼拜之内把一个称为 Mosaic 的浏览器写出来，刚好可以接上那时候 Tim Berners-Lee 所创造出来的 Web Server， 然后整个 Web 就开始爆炸性的成长，从欧洲的同步加速中心这个地方Tim Berners-Lee 在那边发展出 Server， 但是一直没有发展出一个很好的浏览器。那在美国的我忘记哪个大学， Mark Anderson 在那边发展出了浏览器，这两个接起来就造成了爆炸性的成长。那于是 就形成了各位现在所看到的这种网络环境，否则的话呢，你现在所用的网络环境应该还是 PTT 的那种环境，而不是像现在这种 Web 的环境。各位应该可以感觉到 PTT 跟 Web 的差别。PTT 那个叫做 BBS， BBS 不是 Web 的环境，但是呢，现在你看到的绝大部分都是 Web， 包含你用的 Email、Google、Yahoo 这些东西都是 Web。所以那时候呢，每个人都在装浏览器，就只是为了要连上 Web。而且呢，后来我听说，那时候我在台大高成宇老师那边，用的一台工作站，其实我不太喜欢用它，因为它那个是 Unix 的环境。那用40万元买的 Unix 环境呢，其实老师也不太用，我也不太用，那基本上就没人用。那没人用之后呢，那台基本上就是垃圾一台，荒废的在那里。但是呢，后来陈正兰、萧景登和卢俊兴这三个人，他跑去找高成宇老师。那各位可能没听过这些人，陈正兰曾经当过华视的总经理，那为什么呢？因为他创立了番薯藤。那如果各位现在用番薯藤，应该还找得到，番薯藤应该还在。但是呢，在那个年代，番薯藤就是台湾的雅虎。当然现在连雅虎都不行，那现在比较强的呢，可能是 Google， 再来就是 Facebook，再来就是像淘宝网，还有 QQ、百度，这些。那他们三个人其实那时候，吴俊兴是台大博士班的学生 ，OK， 那所以呢，他认识高成宇老师。那陈正兰好像因为他们都有点党外关系。所以呢，跟高成宇老师也认识。那高成宇老师是绿党的创党的人哦，所以他基本上是绿党的创办人。那他也是现在台湾的环保联盟跟他都扯不开关系哦，他是属于一个非常经典的党外人士。然后呢，他们就利用那台工作站，四十万的工作站，本来拿来放在那边当垃圾的工作站，然后呢，架设了番薯藤，成了台湾的雅虎。那这段历史呢，你可以参考维基百科里面的番薯藤，或者是这里有个连结，那这个连结，你点一下，会看到，它的报道，联合报的报道。OK， 好。那所以那时候其实番薯藤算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而且在那几年大概五六年之间，番薯藤基本上就是台湾的雅虎，是蛮重要的东西。那虽然我跟着高成宇老师在做硕士研究，但是其实我对他了解不是很多，就后来才慢慢了解他，越来越毕业之后，越来越经过一些事情，就开始越了解他。那我只记得那时候我们的硕士论文呢，
必须要老师签名。所以各位，其实如果你念完硕士，请记得一件事，你口试完之后，千万一定要给你的那些口试人和老师签名，否则你得要一个一个再跑去请他们签，因为没有签完名，你就拿不到毕业证书，所以一定要签名。那所以那时候我要去找我的指导教授签名，但是他实在太忙了，那时候他正在进行一个战争，如火如荼的战争，所以呢没办法，我的硕士论文要签名的那一天他在立法院，所以我只好拿去立法院找他签名。后来呢，当我逐渐了解高承元老师之后，我才发现原来他的经历是蛮有趣的。后来我还跟他做了一年博士后，那个博士后那一年我就发现了，原来我硕士的指导老师是这么有趣的人，所以他的经历其实是蛮传奇的。那有兴趣的话你可以参考，维基百科也有写他，只是没有很长，那在台大职工的网站或者是你 Google 高承元，就发现资料很多。那不好意思，我又岔开话题哦。那基本上要讲经历的话，其实就难免会讲到一些你认识的人，你碰到的人，因为就是因为有人，你才会有互动，有互动你才会有经历。那所以请你要习惯这种随性的讲法。那人生的经历其实很难用线性的方式去陈述清楚哦，因为呢，每一年你都有很多事情发生。举个例子，我想请你把你大学四年的经历写下，你会怎么写？你下写我修了什么课，一下写我交了哪个女朋友，然后一下写，我做了哪些程式，一下又写，我社团做了什么。那这样就好多线啊，这很多线你怎么样子把它组织起来变成一个故事，这就是功力了嘛。好，所以让我们把时间拉回来哦。那回到1996年我退伍之后，那时全世界的关注焦点几乎都在 Web 技术上。那时候呢有一个传言，应该是说猜测哦，这个猜测和传言是说微软不行。那我们知道，一直知道微软，知道最近才不行啊。那时候的传言就在说微软不行啊。1996年，那其实微软后来还继续茁壮，好长一阵子。那时候传言微软不行的原因，就是有人认为 Web 会取代掉作业系统，所以根本就不需要 Windows。只要能上网就好。这件事情一直到现在好像都还没有完全发生，对。所以有时候就真的是太快了。我有跟各位讲过那个全路 Park 实验室的事情，那又是另外一个传奇，跟贾博士有关。那我们现在不要再扯开那个话题，先专注在这里。或许有哪一天我想到，我们可以来告诉各位这个。我好像有给各位看过贾博士的演讲的，对吧？那个是上一年级上学期的时候，毕业生讲给毕业生听到。他讲给史丹佛大学毕业生，对，就那个演讲，对。我是说我应该是在一年级上学期第一次上课给你们看的，好像是，对，对，所以就是那个故事哈，那个跟全路有关。那时候大家都认为 Web 会改变世界，所以很多人都在想 Web 怎么样子应用，然后可以发展出什么样的技术。一直到现在，其实大家还在想 Web 怎么样应用，会发展出怎么样的技术。但是你可以看到很多地方都已经尘埃落定，至少感觉好像是这样。你要切入已经很难，比如说你要在中国大陆做像淘宝一样的东西，你应该很难起得来。
但是呢，有时候就是有人起得来。举个例子，像 Google 在1998年才出现，在1998年的时候不是没有搜寻引擎，那时候最大的搜寻引擎叫做 AltaVista， 各位可能从来没听过。但是 AltaVista 那时候已经很大了，而且他为了要让他的搜寻引擎很快，他还特别请人打造了一台超级电脑，用超级电脑来服务世界上需要搜寻的人。而且他那台超级电脑的记忆体非常非常大，目的是要把所有的索引通通都装在记忆体里面。但是后来呢， Google 1998年出来之后，大概两年之内就打败AltaVista，变成全世界最大的搜寻引擎。在1998年的时候，大家都认为搜寻引擎没什么办法再做得比AltaVista更好，但是 Google 就这样出来，硬生生的就把它打垮。AltaVista 现在可能已经不存在了，或许存在也没有人用。那所以不代表那不可能，只是做不到。可是哪一天你技术突破就做到了。Google 的技术突破在哪里？有几点。Google 突破AltaVista 的原因，第一点是在于 Google 不是用超级电脑在做这种事情， Google 是用10000台电脑在做这种事情。它刚出来的时候没多久就一直扩充到10000台电脑。为什么？因为它的演算法架构本身就考虑到大量平行的处理运算，所以 Google 常常说他们是个硬体公司。事实上真的是如此。你如果看过他们的机房，一个超级大的建筑物里面塞满了，不是电脑，塞满了机柜，每个机柜一个机柜上面插了40-50片的主机板，就这样一个柜子插了40-50片的主机板，代表它就是40-50台电脑，40-50台 PC。 然后呢，这种柜子塞满整栋超大建筑物，那个超大建筑物基本上就像体育馆这样的东西。那所以呢，前一阵子 Google 说要来台湾的彰化建立云端中心，目的就是这个。但是后来呢没来，因为有些反对的声音，但是也不无道理，这反对声音也不无道理。为什么呢？因为 Google 的云端中心是不见得是一个好生意。为什么？这么多电脑，这么多机柜，这么多主机板，据说他在美国的我忘记哪一个都市了，可能是纽奥良吧，有一个 Google 的云端中心在那里。当他把云端中心的电打开的时候，整个城市的灯会按下。OK， 那你就知道它是一个非常耗电的东西。那所以如果 Google 的云端中心设在台湾，那就代表台湾必须要供很大的电力给它。那这是我们目前核四都盖不起来，那你还要供很大的电力给它，而且核四如果真的运转好像又很危险。所以你要能够成立云端中心，电力是个问题。那你有没有得到好处呢？也不见得。 Google 在你这边成立云端中心就会成立研发中心啊。反倒是最近呢，苹果很努力的来台设立研发中心，各位有听说吗？最近苹果贾伯是不是死了吗？他的继任者是库克嘛。 OK，那库克呢，他其实跟贾伯斯的风格是截然不同。贾伯斯是一个以创意为主，然后以吹毛求疵，以对那个品质的要求为主的那种人。
库克他其实本来就是贾博士的左右手，他做的都是贾博士不做的事情。什么事情？他是一个对供应链最佳化、供应链优化有着非常强大能力的人。什么叫供应链优化？就是我跟谁进货，然后我掌握到我进货的货源绝对不能出状况，而且用最低的成本、最快的速度供应到他所，比如说鸿海。所以鸿海帮苹果做代工，其实他所那些货源都是谁确保的呢？苹果都帮他已经确保那些订单绝对不会跑单，苹果做得到，而且就是用这个价，苹果做得到，所以他全球的那种供应链是很强大的。这个背后的工程不是贾博士，是库克。所以现在库克当 CEO， 原因也就在这里。那库克来台设立研发中心，一个重要的目的是大陆市场，因为大陆的智慧型手机现在已经量是美国的两倍，所以当这个情况这么明显的时候，苹果最近听说要出那个塑胶机壳的 iPhone， 塑胶机壳的 iPhone 不再是出玻璃机壳，因为玻璃机壳的成本势必很高。你知道那个玻璃是强化玻璃，而且贾博士很吹毛求疵才能够做出像 iPhone 这样子的强化玻璃的手机。虽然质感很好，但是它的工艺和成本也相对的拉得很高，工艺技术的难度和成本都相对拉得很高。所以库克要做塑胶 iPhone 的时候，其实遭遇到很大的反对力量。他们苹果内部都会觉得你这样做根本就是伤害苹果的形象，但是最近好像他们同意了，就是内部反对力量的一个主要的研发的，就是原本的苹果的首席设计师好像被库克说服，说服的原因是因为当初 iPad 的这个产品是苹果从2000年开始一路翻身的第一个产品。iPad 一开始是用了一颗超大的硬碟，我忘记多少 G 了，2000年好像40 G 吧，40 G 在那时候算很大。然后用一颗40 G 的硬碟挂在里面，然后让你可以一直听音乐，把东西放进去都不会满。但是到后来呢，出了 iPad Mini， 那个 Mini 是小版的，所以它容量相对也小。那时候，贾博士就有点反对，说这样子可能会造成 iPad 的那个形象受到影响，人家对它的品质会有觉得有问题。但是库克坚持之下呢，他们出了 iPad Mini， 结果造成第二波的大卖。所以可能就是用这个例子，库克说服了他们的首席设计师。然后最近可能会出塑胶机壳的 iPhone， 搞不好也会有塑胶机壳的 iPad， 不一定，这我不知道。但是这代表什么？它要降价，它要降价，降价跟谁拼？跟陈仲拼。但是其实在产品线上，iPad iPhone 其实在高阶的对手是神众没错，但是在低阶的对手，尤其是在中国大陆市场，其实不是神众。中国大陆市场小米最近起来了，但是小米还不是中国大陆市场里面最大的一家。那像那个我忘记有一家叫什么天的，那有大概有四家，像华为、中兴，都是的。那小米
是最近串起来的一个公司。那他的那个创办人是雷军。那我记得贾伯斯死掉的那一天，雷军说了一句话，他说：“我这辈子出生就是为了等这一天。”那你就可以知道他那种气馁心。那所以最近小米真的起来啊。那其实如果 iPhone 出塑胶版、塑胶壳版，那面对的也就是这些对手。那 HTC 最近一直在说，它是个大陆公司，啊，它是个中国公司，那令台湾人感觉到非常的受到背叛。那其实它也是着眼在大陆的市场，现在已经是美国的两倍，但是呢 ，HTC 在大陆恐怕打不起来。各位知道小米机是什么特色吗？高阶低价，对不对？嗯。啊，但是其实小米机的材料，虽然你看到它的材料规格都很高，但是其实它是拿人家等于是说，二级品的原料来做的，所以最好的东西其实都被那些大厂抢掉了。啊，像苹果啊，像那个三星啊，他们抢掉的。那剩下的那些呢？就会小米就会用它比较强势的低价把它拿下来。那所以其实小米规格开得还不错，但是小米最大的特色其实不在这里。有没有人真的用小米机啊？在场有没有人？有哎、欸，啊，能不能稍微评论一下你的小米机？啊，没有啊，就这样。你有用 QQ 吗？没有。那你小米机是买来干嘛的？买来打电话用。打电话而已。所以你的小米机好像没有发挥到上网的功能，对？没有。没有。OK。所以台湾，哎、欸，你的小米机是哪一家的、啊？哪一家？台湾大的是不是？没有，远传的。哦，远传的，哦，远传进的小米机的。OK。好。那其实小米机里面有一些内建的软体哦，如果你仔细看的话。应该我不知道台湾版是不是还有这些软体了、啊、哈，但是大陆版，它就是把大陆最受欢迎的那些软体全部内建，像 QQ 啊，哦，还有大陆有它自己的 MSN， 有它自己的 Facebook， 有它自己的淘宝网，啊，反正它什么都有自己的一套。为什么？因为它有伟大的墙挡住，大家都出不去。所以一定要有自己的一套。那大陆在近几年透过这个策略发展很成功，这是我们所始料未及。当你有一个墙把所有整个国家都堵住的时候，你内部势必要有一些公司来填补这个空缺，大陆做到。所以马云，然后，就是淘宝、百度，然后 QQ 这些起来。那台湾呢就不一样，台湾最近你才听到那个无名的部落格被关了，对不对？那无名算是台湾这几十几二十年来。算是一个代表性的作品，但是被雅虎并购之后，现在显然也不太想做。那所以台湾其实没有培养出自己的网络公司，没有培养出自己的网络技术，在应用层的领域是有点真空的。所以各位出去，如果是现在出去的话，台湾的产业还是以硬体为主，代工制造为主。最大的公司以资讯领域科技产业还是鸿海、台积电、华硕、和硕。
伪创，伪创是宏基底下。那所以你会看到，其实台湾的偏硬体产业，大部分都是硬体产业。那只有很少数、很少数的公司是真的做软体，比如说像趋势，但是趋势是做防毒的，它也没有在台湾上市，它在日本上市。Okay. 那像讯联，讯联是做多媒体、影音播放。有利，有利现在好像比较少听到，但是它有像 Photo Impact 这种东西。那这种少数的几家纯软体的公司真的不多了。那但是在大陆这方面很多，因为他们的政策上面其实是有刻意去把网民出去的管道给挡住，一挡住之后，他自己的内部市场就起来。内部的公司就起来，那这是一个很奇特的现象。好，那回过头来再看到我要讲的哈，我是那时候才刚退伍，所以连 Web 是什么我都不知道。那我仍然想要去做一些更有挑战性的程式，所以后来呢，我就去了中研院，因为业界其实很少做那种很有挑战性的程式，大部分就是接案子，然后做完交案子，上线就这样。那我比较想去做一些不一样，所以我就去了中研院，因为没有什么地方是做太有挑战性的东西了。去中研院，许文年老师那边我当了研究助理。但是我要告诉各位，如果未来你也去中研院当研究助理，记得不要当太久，因为那不是一个好的职缺，学到你想要的技术就可以散人了。那否则的话，你一辈子都会是研究助理，永远升不上去。因为你在公家机关做助理，职位就是助理，不会升的。尤其是还不是正职的研究助理，你还不是公务员。你是公务员还有可能会升，你根本不是公务员你怎么升？特别是你自己看我们系上啊，很明显，系上去年的助理走掉对不对？那今年来了一个新助理对不对？去年的助理他做了四年，很辛苦的做，他有加薪吗？有升职吗？没有，所以就算他做个十年二十年，他还是在那里。这种职务是不会升的，所以有些职务你就要看清楚，我到底想要进去干。但是不要因为这样就太功利，也不好。可是不该待的时候也不应该待下，那会毁了自己。当然，如果你是一个没有企图心的人，也不想做什么事，我就这样子一辈子领22K也 OK 的话。那你就待着没有关系，但是如果你还是有一点想说我不想要这样子，那个东西职位待得越久对你越不利。那时候我因为我想知道自然输入法，现在你还可以用到自然输入法，这个产品还在，是怎么设计出来的？所以在那时候呢，从1996年到1998年我都待在那里，但是那时候我们做的其实已经不是自然输入法，我们一直在梦想着做一个可以了解人说的话、写的文章的智慧型程式。什么叫可以了解人说的话、写的文章呢？基本上，如果搭配，就是如果你想像 MSN 好，那你就直接跟电脑，那你下说，帮我开雅虎，他就帮你开雅虎。然后呢，你在下说 OK， 那请帮我下载什么，他就帮你下载什么。我现在看什么片子，请到网络上帮我找，他就帮你找回来，直接放在你的硬碟里面让你看。像这样的程式，有没有办法做得到？其实某种程度是可以，但是要受限领域，要受限领域。现在没有办法做到不受限领域，你可以天南地北随便跟他聊的，那个是很困难。但是像最近那个 iPhone 的 Siri
你就可以跟他讲话，然后他会做回答你，然后有时候就是说你问他说，台积电几块，然后他就把台积电的网页给走势图给你，这是做得到的，因为它是受限领域，基本上那个东西就不太困难。但是非受限领域，天南地北那种就很困难。好，所以换句话说呢，我们想去挑战图灵测试。什么叫图灵测试呢？这个又是刚刚讲到那个资讯领域的始祖啊，图灵，他所提出来的一个方法啊，不是程式，他所提出来一个检验方法，检验什么呢？检验电脑是不是有智慧，检验程式是不是有智慧。那如果你想知道电脑是不是有智慧，你一定要先定义到底什么叫智慧。但是问题是智慧怎么定义很难定啊。什么叫智慧？我问大家，谁能告诉我智慧是什么？智慧很难定义，比如说这个人有智慧，那个人没智慧，都是你的感觉。你能不能说他能做到什么就算有智慧？好，那特别是针对电脑而言，就是说这个人有智慧，因为他会拉单杠，电脑不会拉单杠，对不对？所以你没有办法用那些电脑它本来就没有的东西去考它，你要用电脑有的东西去考它，那是什么呢？所以这里就有一个图灵就提出一个办法，这个办法就是说，我们想知道电脑有没有智慧，我们可以用一个测验，这个测验就是让你跟电脑聊天，让你跟电脑聊天，然后假如你跟电脑聊了一两个小时，你都不知道它是台电脑，你都以为它是个人，你判断不出来。那每个人跟这个电脑聊天的时候几乎都是这样子，你根本就不知道它是个电脑，认为它是个人。那这样的一个程式就通过了图灵测试，了解吧？所以基本上就是 MSN， 你用 MSN 跟他聊，结果你以为他是个人，那他就通过了图灵测试。OK， 那这就代表说，只要你通过图灵测试，那我们就认为说你写的程式很有智慧，这是他对智慧的一个操作型定义。各位应该学物理的时候有听过操作型定义这个东西，电脑。我们也可以给操作型定义，所以在那两年呢，我过得也还不错，而且适应了 Web 的环境，而且也学会了一些像 Java、Basketball 这种语言哦，如何写Prolog 的程式。或许在这门课，我们如果讲到后面会有这种程式。好，但是我们关心的焦点呢，一直还是在自然语言理解这一个超级困难的领域。这个真的很困难，自然语言理解。所以两年的时间，我几乎都在想这个问题，想说要怎么样子做自然语言理解的程式。所以我看了很多书，写了很多程式，但是我当然没有找到很好的答案。有一些程式可以做某些特定的事情，譬如说像我们有个同事，他写了一个程式，那个程式呢，你把一些考小学生的数学问题，然后把它打进去，然后程式呢会看了数学问题之后呢，自动把答案算出来给你。什么样的数学问题？比如说小明有三个苹果，后来又得到两个，请问小明现在有几个苹果？类似像这样的问题，对，他会读完之后帮你算出来。那你不一定是后来又得到两个，他可能会是小明有三个苹果，吃掉了一个，妈妈又给他三个，请问现在他有几个苹果？类似这样子的问题，那他可以正确的回答。这个你可以想想，那做也没有那么简单啊，没有那么简单啊。好，所以但是他至少刚刚的那个问题是受限领域，所以是可以做的，受限领域。那种非受限领域的，你真的希望他表现的就像一个人，
不管什么问题都是像一个人，那很困难啊。好，那所以慢慢的也逐渐了解这个问题的困难啊，他电脑所能做到的事情啊，所以自然语言理解呢，我觉得它是程式领域的圣杯哦，大概也是全世界最难的程式问题之一。那我们甚至连一个字词的意义是什么都没有办法精确的描述。比如说我问你，一是什么意思？你能拿一个一给我看吗？那一是这个字吗？还是这个字？还是国字的一，很多话的那都很难清楚哦。那所以一个字都没有办法描述清楚，更何况是整句话。但是这里有点吊诡，往往一个字的意义没办法描述清楚，但是整句话我们知道它是什么意思啊。这个因为其他的字会补充告诉你它的意义应该就是这个，不会是另外一个啊。但是呢，只要放在特定的小领域哦，目前的技术是可以运作的不错的。那像是 Eliza， 我会写这样的程式，他可以跟人交谈，你可以跟他聊天。那在某种程度上，他可以通过 Turing test，Turing 测试。那 Eliza 不是我发明的，但是我有写过，就是按照别人的做法，本来它是英文，我把它弄成中文嘛。那这样子，其实他可以骗过很多人，让人家认为他真的是一个人。当然你用久了你就会发现它有点怪怪的，那基本上到最后你会发现它根本就在糊弄。那另外呢，像1960年左右有一个语言学的近代语言学的泰山始祖，那叫做什么Chomsky，乔姆斯基哦，那他们那个团队就做了一个叫 Basebol 的程式啊。 Baseball 的程式呢，可以回答你有关美国棒球比赛的记录问题。比如说红袜队在1993年的12月得到第几名，类似像这样的问题。或者是1993年11月的某一场比赛谁胜利了，得到冠军之类的。那这两个系统其实做法有点不同。 Eliza 基本上是用乌龙，什么叫乌龙？就是如果你问他说你好吗，然后他就说我很好。那你如果再问他说然后他也会问你，就是说他就会问你说你有心事吗，你想跟我聊什么，那你可能就跟他讲了一堆，就是说我跟女朋友吵架了，然后他就会问你为什么吵架，然后你再跟他讲说因为一点芝麻小事啊，然后他就问你什么样的芝麻小事，类似像这样的对话他可以做得到。但是呢，你到最后发现他为什么可以回答你什么样的芝麻小事，因为你告诉他因为一点芝麻小事，他把你的后半段截出来回答你，好吧，就用这种技巧。他有时候他没办法截后半段，因为那个用后半段不太适合回答，他怎么做呢？他就说那请继续说可以再多告诉我一点吗，类似像这样的回答。这种回答在什么时候用都可以，对吧？所以他就是用糊弄的。那另外 Baseball 是在很小的玩具领域只能回答棒球记录的问题，所以这个其实一直到现在都还是限制。即使是像 iPhone 的 Siri 或者是 Android 的语音交谈，都是一样，他们都是放在小领域上面，而且都是用比对的方式。虽然它背后现在已经有些加入了什么几率模型，但是基本上也不加，影响也不大。所以这些系统其实都在1960年前后就完成，40年来这个领域的进展其实是有蛮多技术进展，但是真正跨大步的进展很少看到。所以后来的系统并没有超越多少，当今自然语言的门槛几乎一直还是限缩在自串比对或者是乌龙或者是小领域上面那
没有办法跳脱出来。所以像 Siri 其实他们了解的问题并不会很多，就是股票、天气、电影、交通这些东西而已。背后运作呢，其实可能用了很复杂的演算法，但是效果其实没有好太多。Android 的是上面的语音辨识，我前一阵子有用别人的手机用了一下，因为我自己的手机还在 Android 的 2.2。那 Android 的是上面的语音辨识呢，它更是直接的告诉你说，只能问这几类的问题，其他的它不会回答。哪几类的问题呢？就是一样嘛，就是刚刚那个股票、电影、天气、交通这些问题的。那因为自然语言理解的问题，现在我们连门在哪里都还不知道。所以各位，如果你有一个很大的企图心哦，其实坐这边你保证可以坐个一辈子，他都做不出来。但是呢，这相对来讲，你可能就会觉得，那我不是在浪费时间吗？不过要告诉各位，我浪费了很多年，也不算浪费了，其实你还是有学到东西。但如果你曾经看过《女人口与危险事物》这本书，这本书基本上是本语言学的书哈，那你就会慢慢了解自然语言处理的困难。为什么它书名要用这个？对人来讲，这三个名词好像真的有点关系，但是对电脑来讲，它怎么能了解这三个名词有点关系呢？因为这是完全是一种感觉问题。后来我离开中研院，结束助理生涯，然后想说我专心回台大念博士，结果没多久呢，就遇到我的老朋友、老同学彭正伟去他公司，然后呢，刚好碰到 Web 创业工厂，他在问我有没有办法、什么方法让他的公司，就是卖得更好，产品卖得更好。他们在做那个造纸厂的资讯系统，他碰到 Web 风潮，也就想说，那就把造纸厂的资讯系统给 Web 化，而且上中下游全部串联在一起。这个事情到目前为止一直都还不见得做得很好，更何况是那一年啊，1998年。那但是那时候其实风起云涌，科技产业那时候是一个大海贼时代，大家都在追逐梦想，那所以大家都朝着梦想前进，在寻找伟大的航道。那所以那时候我们想用 Web 把造纸业资讯化，然后上下游串联，很可惜哦，我们那时候的技术水准很难做到这点。即使是今天哦，我觉得都很难做到这一点，因为 Web 的互动性就是比较差。那现在 HTML5 勉强好像可以让你做到这一点，可是事实上还是会有一些差异。那些差异其实有点难克服。所以在2000年的时候呢，公司就几乎破产，然后我就离开了那家公司了。然后那时候我同学一直希望我留下来，我说没办法，我再留下来我根本毕不了业，所以我得离开。所以我回到台大继续念书，然后呢，我曾经把那2年的失败期经验记录在这里 Wikidata 上面。那有兴趣的同学也可以看一看，不过也不算什么好经验。那接着呢，我又回到台大念了4年，就是那时候我已经4年级，2025年级。那代表一件事情，就是我其实已经浪费了很多时间，而且没有真正在念博士。还好我考过资格考，除了考过资格考以外，其他的事情都没做。那所以呢，就在我探索和服务正业当中，时间就慢慢过去了。所以我得想办法在1-2年之内拿到学位，而且呢，我已经做好被退学的心理准备。如果拼不过，那就离开了。那我也跟各位讲，万一各位去念硕士或博士，有时候你真的会念很多年。如果你真的拼不过，其实我觉得不用坚持一定要念完，浪费那个时间其实不见得是好。那所以我在专心的一个学期的之后呢，我发现拼了做了一个 SML 检索器，那时候刚好 SML 开始起来，然后呢，这个和从前不太一样，
那所以我看到老师和同学的眼睛都亮起来，那我就知道说我的机会了。那如果没有把握好的话呢，机会会稍纵即逝。各位，你有时候就是这样子，你机会来，你没有把握，那个机会就溜走。举个例子，当你该提口试的时候，你不提口试，那你做了一个不错的东西，你不提口试，而且你不赶快马上就跟老师提，这时候呢，你就会发现你的机会在消失。过一阵子，那个老师就会认为说你做出来的东西根本就没什么，然后呢，他就不让你提。这就是掌握时机的重点。所以隔了几天，我就快速的把论文写好，马上去找老师，直接对他说：“我想用这个题目申请提出 proposal。”那 proposal 是什么？就是提案，论文提案啊。那在国外呢，这种 proposal 通常是在博士班一年级左右就要提，但是在台湾有一个不成文的规定，就是这种东西是在你要提真正口试的前一个学期来提的，哦，所以我那时候就提 proposal， 意思就是说我下学期要毕业。那我就看到那时候我的老师不是高成元，是向老师，那他觉得有点勉强，那或许他觉得太早，但是我还蛮努力的游说他，所以他同意了。所以 proposal 当天呢，有很多老师问了我很多问题。其实我也没有很好的答案，但是我过关了。那所以对台湾念过博士班的人，其实会知道这件事情是有重要意义，因为它决定了你能不能毕业，而且过了第一关，第二关就是时间问题。OK， 其实它就是第一次口试。那第一次口试之后，就可以在下一学期呢提出最终的毕业申请，然后做第二次口试，然后做 defense 过了之后就可以毕业。那所以我就积极的准备修改论文，希望可以在下学期就通过 defense 拿到博士学位。但是呢，我的存款我没有跟家里拿钱哦，啊，那时候我也已经在外面赚工作过了嘛，而且后来在念博士也都是用存款，然后呢，不然就是打工啊，帮人家写程式，啊，所以存款越来越少了。我可不希望跟我家里拿钱，因为我家其实是很穷哦。各位知道我老爸是做什么？我老爸是修理皮鞋哦，所以我怎么能跟他拿钱？对，啊，所以我找了几家公司面试哦，继续当不务正业的学生。那时候台北市，在台北市嘛，那仁爱路有一家叫 Panasonic 台湾的 PTL， 这家其实，在我来了金门大学之后五六年，大概到了2008年的时候它结束。各位知道松下最近这几年很惨，所以它的本部呢就一直把海外的研发中心给关掉，这个就是其中之一。所以2008年的时候，台湾的也被关掉，松下现在想要保证自己都有困难，更何况是海外的。那时候他录取我，他其实看到的一点是我 SML 很熟。那时候其实很多人搞不清楚 SML 是做什么，其实没有那么神奇。但是当一个技术先出来的时候，很多人都以为它很神奇，其实一点都不神奇。那所以我就变成了松下的 PTL 的博士工程师，然后他们对我还不错，就说我没有办法全职工作，因为我要去学校上课。那不是正式员工，但是我们谈成了每小时大概600块的价格，所以我一个月呢，有时候加上加班可以领到10几万。那所以那时候我一周大概花个4天呢在 PTL 工作。那只有一天去台大，那我想老师一定觉得我很混。那要告诉各位的一件事，如果你继续想要念硕士或博士，其实我那时候只是需要钱，我不想造成家人负担，纯粹是这样而已。那这些工作其实让我也学到很多。
那台湾呢，大学和研究所，其实应该特别是研究所、哦、研究所其实非常不喜欢那种在职的学生，因为他们总是希望说，老师总是希望说，你进了他们门下可以整天待在实验室帮他做事、啊、那如果各位去念研究所，你就会知道这一点。有很多同学去念了研究所之后会用 Facebook 回来问我，那因为他搞不清楚研究所的状况。虽然很多时候我在上课的时候就像跟各位讲一样，我偶尔会跟他们提到，但是等他真的进去的时候，他才会真的了解到啊是这个状况，然后再跑回来问我问题，或者是、啊、用 Facebook 问我问题。那现在我是在跟各位提醒，万一哪一天你们碰到了，或许你还是一样会用 Facebook 回来问我。那我一直当了助理教授之后，我才知道说为什么那些教授是这样想。那台湾的教育，大学的教育和研究所的教育，现在其实有点高教化。高教化的意思就是说，大家都去做研究，然后比较技术性的没人做。那所以台湾的产学合作其实都很多都是假的。那通常只有一种情况比较容易成功，就是产和学的老板都是同一个人，也就是说那个教授出去自己开公司了，这种情况。但是其实我们的法律有规定，教授是不能开公司。所以呢，为什么教授还会开公司？这件事情其实不困难，会知道为什么吗？啊？找人？找人啊，对啊，你找你的朋友开嘛，那你只要当不要当执行长，你当不要当正式的职务，你当顾问或当董事 ，OK 啊，对不对？那好像之前还有规定不能当董监事，我不知道现在还有没有。那所以当只有当他本身就是老板的时候呢，其实这样才做得起。在台大资工就有一个例子，就是训联科技。训联科技基本上就是台大资工四个老师一起创办出来。当然那时候他们还在台大的时候，后来那些老师纷纷出去了，因为赚了很多钱。后来台大资工还一直想要叫他们捐钱，那又是另外一回事。那所以后来他们其实创业成功之后就教授也不干，就直接出去。那台大资工和训联科技是一个典型哦。那台湾产学之间一直有一个大问题哦，就是合作做不起来。那教授们如果专心帮产业做，他就出不了论文，出不了论文他就没办法升本。所以通常教授没有办法专心帮产业做，教授都写论文去，那就没有人真正关心产业遇到的问题。那在产业这边呢，也有困扰，也有其他的问题。就是很多公司规模都很小，他根本没有资金可以投入研究，所以台湾的研究在大学里面的研究要能够真正帮助到产业的很少。那很多大公司规模虽然都很大，像鸿海之类的，但是他们都做代工。代工有一个非常大的禁忌，因为客户把那么多的东西都交给你，就请你帮他做，那如果你没有帮他保密，未来就没有人找你代工。所以这种保密机密的信誉是很重要的。各位知道最近前两年华硕分家了，华硕把他自己呢一分为二，变成两家，其中一家叫做还是叫华硕，另外一家叫做和硕。现在和硕几乎和华硕一样大，和硕的执行长是童子贤，华硕的执行长是石崇达。那他们两家现在几乎一样大，但是为什么要分家？因为华硕是做品牌，他后来决定要做品牌，虽然从前他也有代工。那他其实华硕出来之后一直都有品牌在，他的主机板做得特别好，早期，所以他品牌是有上来的。但是台湾是以代工在建厂的，所以华硕也想要抢像富士康、鸿海的这种生意。那他怎么能抢？因为他有自己的品牌，人家要给他代工的时候，
就会说，那你万一把我的设计拿去变成自己的设计，再出一套跟我一样的，那我不是白痴吗？所以华硕如果要去接代工，他就人家就不太愿意给他，所以呢，华硕就把他自己一分为二，变成华硕和德硕。那于是就变成两家公司了，华硕专门做品牌，自己出手机，自己出笔电；德硕呢，专门做代工的，他都没有自己的产品，他就是接别人的案子，然后呢就做好，交货给别人，就这样。但是这是台湾产业界目前的生态，就是这样。那前一阵子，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听过一个故事，就是和硕在一开始代工的时候，人家还是不愿意相信他。但是他好不容易做了一阵子之后呢，开始有几个客户觉得说，不妨把案子交给他们做试试看，因为他的报价也比较低，那他的技术能力也很强，所以呢就给委托他做了。后来有一家大厂委托他做的东西呢，一样产品，其中一样产品委托他做的东西，在那家大厂的产品一出来几天之后，华硕马上出了一款跟他几乎一模一样的东西出来。所以这件事情很严重，那个泄密者马上被救出来，好像是他们副总级的人物，然后呢直接开除，而且法律追诉。从此华硕跟和硕完全分家，谁也不理谁，因为他们做代工的这种机密是他们之所以可以接到案子的第一个重要的东西。所以从合作经过那一次之后，完全跟华硕分家，人家 后来才慢慢的又开始相信说合作不会把他的东西泄露给华硕。 OK，那这是台湾产业的生态是这样。所以做代工的话呢，客户机密不能让学校知道，那这样怎么合作呢？客户机密不能让学校知道，那我们要一起做研发，这有为难，对不对？很为难，那所以合作上就很多问题，最后通常不了了之。那政府其实也一直希望鼓励我们，政府不是没有不知道这种事情，也不是没有在做，但是呢，他也希望鼓励产学合作，但是到最后呢，这些政策其实通常都没效，而且。最后呢，通常编了一些钱，让国科会去补助产学合作案，但是呢，这些合作案很少有成果。那国科会的专案呢，其实是有毒的哦，如果你去吃呢，会有后遗症。所以我从来都不接国科会专案，我都自己来，我也不要钱。那接国科会专案就是为了拿他的钱，但是拿他的钱其实是有后遗症，因为。你要跟他做报告，你的方向呢就要想过头说 OK 哪一个方向他比较会接受，然后呢就去做很多你不愿意做的方向，到最后其实都扭曲了真正该做的研究。那所以教授们为了申请专案执行计划报账结案呢，往往会好高骛远，然后提出流行的技术，像最近呢大家不管什么研究通通前面加上个云端，然后呢就会华而不实，然后虚有其表，这种研究到处都是。最后呢，就是把教授们写的论文拿上去做结案报告，然后教授交差了，国科会呢也说我们有成果了，大家都有交代，皆大欢喜，一起把钱花掉，然后呢，感觉是漂漂亮亮的，事实上竞争力就在这种过程当中消失殆尽，所以。如果有一天国科会不要再要求教授去申请计划，而是真的去看看谁做得好，主动给他钱，去做他想做的事情，
那我想台湾的科技实力可能就会提升很多。那如果有一天呢，教育部不是用嘴巴讲讲然后就发钱，而是真正透过 MOOC 或 YouTube 或者是真正去课堂上看看老师怎么上课，那我想他可以提供老师很多帮助，这样我们的大学老师就不需要再去申请计划做一大堆外务，那这样才能够把书教好。所以呢，如果有一天教授可以自己选择用研究生等、用教学生等或者是用实务生等，而不是每个人都只能用研究生等都要去写论文，那我相信台湾的大学教育就不会被论文绑住，可以得到真正的自由。那那一天到来的时候，我想台湾就有希望，因为我一直看到台湾一直在走一元化的路，教育的部分，但是我们的社会其实是很多元，我们的社会很多元，但是教育的部分却很单一，单一会产生不好的结果，只有多元化才能够让人尽其才，我们人才才不会永远都只会一件事情，这件事情就是读书读书再读书。那这不代表我说读书是个坏事，但是如果全部的人都只会读书，那绝对是个坏事。我们的政治已经走上了民主自由的道路，社会也相对的很多元，但是我们的教育却还一直陷在一元化的想法里面，跳脱不出来。所以我记得上学期课6月2号，原本我学务处邀请我演讲，好像一年级的同学好像没有，二年级的同学比较多人来，3年级大概有10几个同学来，本来邀请我的演讲，我原本打算讲自己的3个故事，关于网络社群3个故事。那这是网址，好，那这是当时我的演讲，本来应该是在学校的杨树斌演讲厅图书馆，那个比较大，后来他临时前一天通知我说改在理工大楼101，那我想好吧，那就改，因为他说没那么多人。那结果呢，隔天早上起来，我看到一个简讯，是前一天晚上10点发的，然后他说这个演讲取消。那为什么呢？因为我这一份投影片在演讲之前我就已经放上网路了，我已经放上网路了，点阅的人呢很多，那我不知道跟这个取消有没有关系，我觉得应该没关系，但是真的很诡异。那你知道这是我有史以来最多人看的一份影片，总共有91523个点阅。好，但是呢取消了，可是我已经把讯息发出去了，说6月2号在理工大楼有这个演讲，请同学可以来听。我怎么能把它取消呢？那我不是放同学鸽子吗？那我不是变成没有信用的人吗？所以我就跟他讲说，那你能不能找人来帮我开门？不管有没有人来，如果没有人来我就不讲，如果只要有一个人来我就得讲。所以后来他找到一个工读生来帮开，我有讲，我其实还有录。那但是所以当天临时通知取消之后呢，有可能我被封杀，其实很难讲，因为那时候助理都在看，那也有些其他人在看，学校的人也在看，那这份投影片流传太广，或许也真的就是学务处告诉我的理由啊，就是因为下午的演讲的老师从台湾订不到机票没有来，所以连我上午的也一起取消。但是呢，关于教育的问题，其实我在那份投影片里面讲的太多了，而且都太尖锐了，所以也不重复。那还是回到城市的领域，不要为那些人的事情操心，现在我只想做这件事情，教书然后写书给各位看。那希望大家不要觉得教得很烂，这样就好。
那就已经算是阿弥陀佛了。那我另外最想做的一件事情就是完成开放电脑计划。我希望各位跟我的课上面能够学到这件事情，就是你要能够自己从头到尾，从软体到硬体，自己从头到尾，从最软的到最硬的，从 CPU 开始设计，设计到主义器、虚拟机、编译器、作业系统，全部自己来，自己设计一遍。我想教各位的就是这个而已。如果你可以学到这件事情，我相信你只要能够自己设计一台电脑，你们在业界绝对能够发光发热。如果你有办法全部从头到尾自己设计一台电脑，我保证你出去，不管对手是台大、资工还是博士，你都可以打败他。这样你们会找到自己的方向，然后在某个领域你可以创造自己的天空。那昨天有同学一直可能来问我一些关于研究所的问题，我想我今天用这个投影片或许有部分回答到你的问题，当然也不完全。那因为实在讲太久，居然耗了两节课，这是我想不到，我想说一节课就可以弄完，那就到这里哦，我们休息个10分钟好了，好，那待会再回来上视创程式设计，那先休息一下。